朋友们，昨天才给大家讲了汽车电瓶的使用和维护。今天呢，我自己的车家人开出去以后啊，可能是忘关钥匙了，车子没电了，现在过去救援啊。顺便给大家说一说，咱们汽车电瓶啊，在并电的时候应该怎样连接。我直接开辆车过去，拿根电瓶线就可以，不需要再拿电瓶。好，看到车了。咋了？又是忘关。哎呀，真人才！你几个老开，我想着都是。现在顺便给朋友们说一下，如果我们车子亏电以后啊，怎样自己给这个电瓶并电？如果有备用电瓶最好，没有的话就是找一辆咱们朋友们的车啊，这样呢咱们就可以给电瓶并电。那首先呢，咱们就要有一个这样的连接线，这个连接线呢网上也有卖，非常的便宜，大家其实可以自己备一根啊。咱们首先呢把这个电池的盖子都给打开，这个救援车辆呢也是一样的，盖子都给打开。现在救援车辆呢是熄火状态啊，这个时候呢不要打车，把正极盖子打开，先用电瓶线连接这个救援车辆的正极桩头，找这个红色的，这样咱们方便确认。连好以后呢，这根红色的电瓶线的正极啊，连接我们被救援车辆的正极。正极上面呢都有这个标识，有一个加号啊，这个就是正极，千万不要连错了。接下来呢，用这个黑色的线啊，这就是负极的线，先连接救援车辆的负极桩头。这一头呢，同样的道理啊，用这一头连接我们被救援车辆的负极桩头。一定要加稳加实啊，不能有虚接，不然的话是不容易启动的。好，这样就可以。我们确认一下，然后呢，现在把这个救援车辆启动着。打着车以后啊，先不要着急去启动这个被救援车辆，要确定一下我们救援车辆上的用电器，比如说这个导航 CD， 还有这个鼓风机啊、空调，还有我们的点烟器上的用电器啊，全部都给关掉，大灯全部都给关掉啊！一定要保证这一步。因为如果是不关掉的话，我们去启动被救援车辆，瞬间电流过大呢，可能会导致我们救援车辆的一些电器的损坏。那这个时候呢，然后再让车着个3到5分钟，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启动被救援车辆。好，搭车。打着车以后啊，这个电瓶线也不要立即去断开啊。这个时候呢，有些车如果是你立马断开电瓶线，电瓶的电压不稳，发动机呢还会再次熄火，也让它这样连接着着个3到5分钟啊。这个时候呢，咱们就按相反的顺序，先把这个负极给去掉，把这个救援车辆的负极也同时去掉，然后呢再把正极去掉，然后再把救援车辆的正极去掉。好，这个时候呢就可以了。大家看是非常简单啊，但是实际我们在救援当中呢，还会遇到一些个别的情况，就是我们的连接线都已经连接好，但是我们被救援车辆呢就是启动不了啊，感觉这个还是电瓶没有电。那这个时候呢，要么就是我们的连接线太细啊，这个电阻呢太大，要么呢就是我们的连接方式呢不对，就是这个地方呢夹得不太紧，我们可以动一动。那如果所有地方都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时候还是启动不着，就可能是我们这个电瓶亏电的太厉害，那导致呢我们电瓶的内阻太大。要么呢咱们就是把这个电瓶线给全部去掉，去掉以后直接把这2个夹子夹到我们车上的电瓶线上，等于说这个电瓶呢现在是不起作用了，跨过这个电瓶，这样呢就可以启动着。
或者呢，我们直接把这个负极不加在这个电瓶的桩头上找这个发动机离启动机最近的一个位置。比如这个车呢，启动机都在这个位置，很多车的启动机不是在前面就是在后边，我们就靠这个中间位置。比如说这个铝制的水管，我们就可以加在这上面离启动机越近越好。因为我们整个车身都是一个负极，所以说车上只要是一些金属件它都是一个负极，加到哪个地方都是一样的。或者是发动机的一些吊，比如说这个金属吊加到这上面呢，就比电瓶上面它的启动性要好。那还有一个情况就是咱们所有地方都试了，所有方法都试了，但是这个车呢还是启动不着。那就是这个车它的启动马达所需要的电量太大我们亏电的太狠，然后呢我们救援车辆的电瓶容量又太小，所以这个时候呢还有一个方法，就是把我们的电瓶线所有电瓶线全部都连接好。连接好以后，我们被救援车辆钥匙直接关闭所有用电器全部关闭，然后救援车辆呢一直打着车让这个救援车辆的发电机呢给这个被救援车辆的电瓶充电，这样充个10分钟到20分钟左右，只要这个电瓶不是彻底坏掉，还有一点存电量，咱们充完以后，所有连接线都装好，再次启动被救援车辆，一般呢都是能启动着的这个朋友们一定要了解。好，你先走吧。朋友们，车子亏电是咱们用车当中非常容易碰到的问题，但是汽车搭电呢也是非常简单的，只要我们胆大心细，咱们自己呢就可以动手解决。好，朋友们，今天这个视频呢就到这里，喜欢小韩的视频就给小韩点赞、转发、加评论，谢谢大家观看，请关注小韩，再见。